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从新山机场出发，抵达槟城机场后，一走到出口处就能看到一个大大的 TAXI 黄色小屋。和工作人员说要去的地方，他会给你一张黄色的小票，车费是直接给司机的。根据之前我在吉隆坡机场的经验，一出机场就会有 TAXI 的柜台可以打车，但是到了酒店后，我发现我错了。那时候我不知道有 Grab 的软件才这么操作，现在知道了就应该叫 Grab， 而且还便宜。这里打车会比 Grab 贵一点，好处就是员工开单后可以直接上车走，根本不用等车来。我们很快就到达了酒店，一眼就看到在酒店对面就是蓝屋了，直接过马路就到，不走斑马线会近很多，几乎直线距离。我发现在马来西亚很难找到人行道，或者说人行道的道路非常窄，所以过马路还是要注意左右来车。放好行李后，已经到傍晚时分，我们打算周围走走。酒店就在槟城的旧城区，这里是最繁华的地方。听司机说，乔治市是单行车道，坐车都是要绕路的。也问过司机槟城有什么好吃的地方，司机介绍了一家叫大树下的餐厅。趁着夜色，我们行走在槟城的街头，沿着导航走上我们晚餐的目的地——大树下海鲜餐厅。我一直觉得旅行不一定是要打卡式的，旅行可以有目的的去游玩，但不要打卡式游玩。旅行本来就是一件放松的事情，跟着自己的节奏去体验别人活腻了的城市，融入当地的生活才叫旅行。行走在这小巷之中，体验人间烟火，游览千山万水，享受不同人生，这才是旅行的意义。漫步在这城市之中，也不要去为了找壁画打卡而走走，这样当你发现一幅壁画的时候，你才会有一种惊喜感，遇见便是一份惊喜，没有遇见也没关系。从酒店出发，跟着导航就走到了一个热门的小巷，叫爱情巷，或许因为名字而出名，我不知道。墙上挂着巷子的介绍，在旁边就是一个教堂，圣乔治教堂，建于1818年，2007年被马来西亚政府列为国家50大宝藏之一。小巷的尽头就是酒吧，街边两边开满了酒吧，还有人在店里唱着歌。在前往饭店的路上，偶然间遇到了在小红书推荐的手信店冰岛之恋。店主是一位画家，他把自己的画印刷成各种明信片和其他手信物品。虽然他是亚洲人的面孔，但不会讲中文。店里面还有免费的印章可以盖，可以随意盖在你买的明信片上。一张明信片马币5派，它也有邮寄服务，马币12一张。第二天上午，我们根据预约的时间前来参观蓝屋张弼士故居。这里既是故居，也是一家酒店，府邸内有38个房间，也是当地的5星级酒店。为避免排队，我是提前3天在官网预订。输入网址，打开网站，选择的 Blue Mansions Daily Tour， 再次点选择，网页跳转会显示当天的购票情况，一天2场，上午11点和下午3点30，同时显示了每场剩余的人数，每场限是35人，门票成人马币25每人，儿童马币12.5。加入购物车，跳转到付款页面。订票的时候需要输入一个邮箱地址，邮箱用来收电子门票的。填写你的名字，填写好英文名，你的联系电话，确认好后点击付款。有链接可以转发到微信付款、支付宝付款。我们到了参观时间，给门口的保安看了一眼门票，他给了我们一人一张蓝屋图标的贴纸，也没有扫码，就让我们进去到大厅里等候了。我们选了早上11点那场，10点45就要到门口。门票上说参观的时间45分钟。英文解说，解说员是华人女性。实际上解说员很负责，讲解得非常详细。整个参观时间2个小时左右，当然包括了游客提问时间。最后是到礼品店，有很多特色礼物。在他的带领下，我们从这个宅院的客厅开始了解这个宅院的主人张弼士的人生故事。
和宅院的建筑风格。这是一座以中西合并为建筑风格的建筑典藏。张弼士，一位来自广东梅州的客家商人，年轻的时候下南洋来到了槟城，从白手起家到富甲一方，全盛时期资产高达8000万两白银，相当于当时大清朝一年国库的总收入，同时也是百年张裕创红酒的创始人。这座府邸建于1897年，实际上是给他第7任老婆居住的，后期经过专业人士的修复后才再次对外开放。我们穿过客厅的隔门，首先踏入的是敞亮的天井。天井在那个时期也有储水的作用，讲解员提到天井在风水上有重要的作用，大意是气不能直冲厅堂而去，并且天井也做到了很好的排水作用。2楼主要就是就寝的房间，当然在2楼还有一家餐厅，当时去的时候并没有开门，听说是预约制的。在南屋的门口有一家 Malingo， 解说员说这家店的那棵树是芒果树。餐厅有全日餐，也有早餐，量大也有先例，9点多去吃，直到晚上才有饿感。餐厅还有其他的甜品和餐食。在槟城旅行期间，餐厅中喝到的鲜榨果汁，对比后这家是不错的，不加水不加糖，可以喝到原本橙汁的味道。还有一家在 CLO 酒店1楼的 Plancon， 趁着天晴，我们赶忙出发前往巴都丁仪海滩，希望可以看到日落。巴都丁仪海滩是观看日落的圣地，从邦庇市故居出发，路途随处可见路边的挡板被用作涂鸦，遇到的是华人司机，一路介绍着槟城的历史。原来他也做导游这份工作，他们有培训去了解槟城的历史，从郑和下西洋到满清，包括2战期间，这一条时间线都能够侃侃而谈。行车半小时后，我们来到巴都丁仪海滩，在这里最出名的是海边的 Bra Bra 酒吧，下午5点多就到达，沿着路边的商铺一直走进去，看到白色交椅就是 Bra Bra 的了。我们选择了一个树荫下的桌椅，此时的阳光还很充足，云层有点多。我们坐下来点了一杯饮料和一份晚餐，一边等待日落一边吃晚餐。去得早，几乎所有的位置都可以选择，我们选了靠近主路的白色交椅那边，后来才发现大半个沙滩都是这种白色的椅子。Bra Bra 除了沙滩的位置，还有草棚里的室内位，但来到这边当然都是为了看日落的。我们有看到点餐二维码纸上写着要求2小时内吃完，人多的话需要离开。1小时后服务员过来结账，但和我们说我们可以继续坐着观赏日落。我顺便问了他 Fire Show 几点开始，答复是晚上8、9点。听到这个时间有些遗憾。后来我走到海边看海浪，发现海水完全黑的，随着太阳的降落，光线越来越暗，海水也就越来越黑。怎么会有人还下水和玩沙啊？被海水接触过的沙子都黑黑的。后来也是听另一位司机大哥说，是因为马来西亚的地理位置与印度尼西亚形成了一个内海，海水流动区域比较窄，而那边也有工业区，污水就很难排向大海。看完海回到座位，那位服务员又过来了，同一人我怀疑他在等我看完海，他特地告诉我 Fire Show Ready Come In， 时间也已经到了7点，于是决定再等一等。天色暗了下来，也没有等到绝美的日落，不过能提前观看到烟火表演也是一种幸运。我们看了一场就回酒店了。今天的内容就分享到这里，感谢观看，再见。